这只斑鸠好漂亮哦！你看，这只斑鸠好漂亮。然后它好喜欢看电视哦。这只斑鸠好喜欢看电视哦。哦，没有看过这么喜欢看电视的小鸟。你看，这只斑鸠好喜欢看电视呢。这是好喜欢看电视的斑鸠。它每天都会在我们这边哦，在我们这边看电视哎，真的是太可爱了。